听说敖古湿地这里最近来了一只红脚尖鸟，哇，这是大迷鸟，这个很难得，所以来碰碰运气，绕一绕。早上七点多，我就来到了敖古湿地。天气有点阴，我开始在鸬鹚群聚的地方搜寻红脚尖鸟的踪迹。昨天的消息，红脚尖鸟与鸬鹚在一起，得仔细看一看。湖面上有不少水鸭，这是尖尾鸭。凤头浅鸭也不少。有小群的鸬鹚在觅食，我很喜欢拍鸬鹚觅食，尤其是大群觅食，动感十足，相当的震撼。今天是有目标瞄准的，不能老待在这里拍鸬鹚，只能随手拍一些。我很感谢眼前这位老兄，他是从台北专程下来的，是他首先发现了红脚尖鸟的踪迹。我先比较早跟你看了，先看了。好早啊 ，OK。我终于拍到了，红脚尖鸟，哇，太好了，红脚尖鸟，哎，然后那一位老兄啊，我看他。急忙忙的跑了，我问他是不是看到了？是，哇，太好。红脚尖鸟在台湾是属于稀有的海鸟，非常难得一见。那鲜红的脚掌非常的醒目，红脚尖鸟广泛分布于太平洋、印度洋及澳洲等温带及热带地区附近的海岛上，在陆地上是很难看得到的。这只红脚尖鸟来到这里，应该是受到台风的影响，还好没有受伤。这是纵深的角度拍的，枯枝重重叠叠在一起，背景有些杂乱。有几个鸟友跑到前面去侧拍，那应该好些，因为我的机器是架在车上拍的，车子站的位置比较大，不好意思去跟他们挤。这是现场的环境，长条形的，它在中间偏后的位置。跟几只鸬鹚在一起还不错看。哎，怎么转身了？红脚看不清楚，远远拍起来就没有什么特色了，赶紧换个角度。这只应该是幼鸟，羽色
还有许多中间的杂色，不论是浅色型或深色型的成鸟，羽色都是较单纯的色调。打个电话给王征吉老师。哎，王老师，王老师，你讲出来，你第七个哦，啊，今麦个鳌鼓一只，鳌鼓一只，迄个红脚尖鸟啊，鳌鼓有一只。红脚尖鸟，嘿，那个是很稀有的。即马，伫迄，以前咧翕迄个黑皮虾，黑皮有时候藏很多，有没有在那个第六还是第几？我要回头看才知道。以前黑皮蝉，木麻黄枯枝，哎，对，鸬鹚那里就枯的，然后那边那个堤防有没有？以前那个黑皮蝉有的时候是在那里筑巢的那个地方啊，对对对对对。他在中间，现在站在这里了。哦，哦，好，好，好 ，OK， 带你，我等你，好好好好，哦，好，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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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妹，哎。可惜讲完话没多久，鸟就飞了。王老师来一定够孤。其实现场也有好几位闻讯而来而没赶上的，这都正常。有位鸟友他说，他一直在鳌鼓湿地就是为了拍红脚尖鸟来的，他在另一边等，结果鸟在这边出现，你说呕不呕啊？我太能体会他的心情了。谢谢您的观赏，欢迎您订阅，谢谢，下次再见。